一人拿着一个讲座，科技部26日颁发台湾10家最酷科技新创，从521家团队中选出最具国际发展、能改变产业规则的团队。科技部陈良基表示，希望透过这个机制，把台湾科技新创推向国际市场。资金还是最重要，因为很多新创在过程里面还是持续要有资源的协助。那第二个就是国际市场的推动，所以我们时库的这些厂家，基本上一定是我们参加国际商展的这个基本客户、基本的我们辅导的对象。把这样的环境放在一般的产业，一般产业。今年入围的新创产业中 ，AI 技术占50%，生医占30%，其中有新创业者开发 AI 连续辅助听诊系统，让医生在不接触病人的情况下取得病人呼吸讯息，能运用在肺炎患者的监控上。在现在这种肺炎感控隔离的状况下，其实可以帮助医生跟病人之间减少他们的接触，然后让医生可以观察他肺部呼吸系统的症状改善，例如说他是不是有失落音，让医生在2次的 X 光或者是 CT 影像之间，去更密切的知道病人的状况。因为现在很多成立他们。另外还有新创业者透过影像辨识人体姿势，可运用在急难救助、零售市场或是居家检疫者。不侵犯人们隐私的情况底下，他可以了解这个人的姿势动作，他发生了什么事情，有没有一些急难需要救助的状况。比方说，各位可以看到画面里面，机器可以知道说每个人现在姿势动作是什么，可以在防疫的期间，比方说帮助防疫小组，可以知道说今天在居家监控的人，他有没有好好的待在家里，可以保护我们全台湾人民的安全。随着5G AI 的发展，台湾新创业者也在中共肺炎延烧之际，运用科技解决问题。新唐人台电视黄亮简、叶云儒，台湾台北报道。